当年郑钧的一曲《赤裸裸》一下子扒光了摇滚那张无病呻吟的画皮，一个崭新的摇滚时代就此开启。作为摇滚乐的领军人物，郑钧的感情生活同样备受关注。自与老婆刘芸公开关系到现在，二人在刘芸是小三插足郑钧婚姻的争议声中走出了别样的幸福。如今二人已经走过了三个春秋。5月26日是演员刘芸和歌手郑钧结婚3周年纪念日，刘芸当日上传两人甜蜜的照片庆祝。近日据刘芸透露，他与郑钧将在8月前往马尔代夫补办婚礼，孩子一同随行。刘芸表示希望自己的婚礼简单一些，只想让双方亲戚和极少的好友参加。初六一